9000块钱只办一台1年的开务，车主的选择有多明智。这台车是因为发动机的脱皮找我们进行维修，最后车主看了下，说做个全车的责备，预计花掉9000块钱。但好多粉丝不理解，就这个年限的车了，花9000块钱，他认为不值。首先，别给大家算笔账。首先，新车的价格是一天一价，遇到半年以后可能降低点一半。但这台车我们花9000块钱进行责备，但4到5年它是相当稳定的。那个时候等新车价格稳定了，我们再进行更换车辆，我觉得更合算。